不是有做水箱客户吗？把这个放。他做这个东西应该不全是用来装水吧？我看那个客户倒好像是做电箱也是要这样做的。可以储存粮食吗？什么？粮食。也可以。谁会用不锈这种不锈钢储存呢？人家储存粮食是很薄很薄的不锈钢。反正都一样嘛，效果差不多嘛。那因为我之前那个客人他问他好像是做那个粮食物储存的那种加工啊。你往那边转一点，开到你。这种装水不会生锈吗？时间久了应该会生锈。为什么人家叫不锈钢呢？